发烧了，嗓子疼，咳嗽，反复2周输了2次液，现在的症状就是还咳嗽，嗓子里面有痰，还流鼻涕，2个礼拜，这现在已经第3个礼拜了，还没好。是吗？最近大便怎么样？大便情况？这1周才大便了2次，1周2次。干不干呀？干。有点干是吧？行。鼻子感觉最近怎么样？鼻子有没有憋？通不通啊？不通。还是不通是吧？本身孩子有鼻炎对吧？本来就是鼻炎。我知道。除了现在咳嗽，大便不是特别通，还有什么别的吗？嗓子疼吗？嗓子不疼。不疼啊，好的。现在体温正常了吧？体温正常了，好的，不发烧了哈。这样子啊，我呢给他重新出一个方子。治咳嗽这个，对，鼻子痛的吗？对，孩子啊，注意平时多喝点水，行吗？润着点好吗？啊。